买房是一个家的开始，但对于新移民来说，贷款的路往往充满挑战。提供查收入 3% 首付起，不查收入 10% 首付起，多种不同贷款方案，还有商业贷款、过桥贷款、建筑贷款，最快7天放款，帮您轻松圆梦。我们的目标就是帮您量身定制最适合的贷款方案，带您一个温暖的家。一个家不只是房子，更是笑声，是陪伴，还是满满的幸福。在全新的地方拥有自己的家，安心、温暖、幸福满满。BP 房贷带您一个温暖的家，让幸福触手可及，让您的家不再遥远。